Mari berkarya dalam puisi dan lagu, dalam puisi dan lagu. Layar perak panggung gerak adalah tempat kita insan dunia. 哎，我大脑来了，走，过去。经理，不知道怎么了，好像吃了炸药。我跟你讲啊，他今天早上一到公司就发飙，我看等一下会轮到我们呢。是哦。你们三个，总经理找你们，现在立刻马上。你觉得哦，我们要不要假装肚子痛然后请假嘞？我觉得我们要不要去门市晃晃啊？没问题的。Yes, we can.姐，你刚从东南亚绕了一圈回来，说销售状况不理想。虽然我们和东南亚合作了很多年，大家很有默契，订单也都还算是稳定，但是现在区域经济整合、关税互惠，我们却迟迟不能享有到关税减免的优惠。而且我们在东南亚的伙伴们也没有办法享受到我们创新的产品。再这样下去，我们就要回家吃自己的。你们三个平常意见不是特别多吗？现在有什么想法？总经理，给你报告一下，我们可以快速推出超杀的零线的时尚跑车款，而且平价哦，在市场上可以杀他们个措手不及。你行吗你？还杀个措手不及的，哼！总经理，我跟你保证，我们三个人绝对可以推出杀手款。不然，我们来打赌。很好啊，那我就给你们一个礼拜的时间，要是交不出来的话，你们三个就跟我回家吃自己。哎，总经理，交得出来的话，大小姐姐你就跟我们去环岛咯。是吗？啊，那我们就一言为定啊。谢谢，谢谢。脚踏车 ，fix gear。不行了吧？现在放弃还来得及啊！总经理，我们三个人说到做到，绝对不会放弃的。我看啊，你们三个啊，就准备去流浪吧。流浪。阿光，我丹娜，哎，我跟你讲，我坦白说，我刚刚应该要放弃的，绝对不能放弃。只要我们三个人联手，一定是天下无敌。更何况我们身处在这个盐巴实力坚强、
创意无限的圣地。对，正所谓三个诸葛亮胜过一个臭皮匠吗？走了，我们去放松了。哦，是三个臭皮匠胜过一个诸葛亮了。你现在是要放松什么了？哎呦，我们现在是要出去找灵感的，走啦。我觉得我们三个人就像桃园三兄弟，各有专长，资源互补。今天我们就可以展开联合作战计划、啊。等一下，什么桃园三兄弟哦？是桃园三结义啦。喏、嗯哦，不过哈、哦，我觉得他讲的又很有道理一下哦。你看呢、啊？今天我们走了这么多地方，很多灵感吗？好像真的是。嗯。哎，杀手级自行车。即将降好的实力也要有好的伙伴，才能够刺激创意，带动成长。更何况我们台湾自行车在国际上原来就有好口碑，未来台湾加入 TPP 和 RCEP 以后，我们和海外的合作厂商就能够布局全球，占得先机，在市场上也一定会更好。所以我们一定要掌握机会，抢攻市场。到时候呢，你们三个也要继续合作，发挥这样的水准。瓦丹娜，去牵车了。爹地，我们来了。等一下，爹地他可能……总经理，你该不会说话不算话吧？一言为定。我是说，要骑车的话，我也要去。那有什么问题？走。用。不管是什么理由，要拥抱着每个梦。当我们手牵着手，我